个大脚丫，大脚丫剧团队哈。你像他脚丫摆的大不大？哎，还有身高，那么非常特别的，今天有位特别特别来宾，等一下要介绍给大家。他的后面呢，班级还是在陆陆续续进来，后到了班级会派班长到前台这边呢来拿学习单哈、哦。时间呢很短，我们大概就一节课的时间，所以请小朋友进动作呢比较快。好、啊，这个班赶快，来班赶到后面哦，来就位了。好，手上的东西呢先放下来，各位拍手。好，我举一的时候请拍一下，举二的时候请拍两下，举五的时候拍一下，五下。好，看到吗？注意哦。等一下，我希望呢，小朋友热烈的掌声，掌声要非常热烈，鼓浪屿起来哦。好，我们现在欢迎啊，我们今天非常非常特别的、非常特别的来宾，是我们台北市议会我们副议长周国雅周副议长来为我们小朋友来特别来跟小朋友讲话，来，我们掌声欢迎我们副议长。各校长，我们华盛国小各位小朋友们，大家快中午了哈，大家午安，大家好。接下来用一节课的时间，请各位小朋友欣赏大脚丫剧团哦，他们马上要做一个舞台的表演。那这个看舞台剧的表演，就是把人生的很多的状况透过表演的方式把它表达出来。那事实上我们每个人也都有表演的才华，表演的天分。那今天大脚丫剧团在叶兰协会，他们有一个戏剧的一个表达的意思，就是说每个家庭也许会碰到很多不同的情况，每个小朋友也生活中也会面临不同的情况，但是最重要的就是大家要对自己有信心，要知道自己有很大很大的价值，每个人天生我材必有用，大家要乐观积极向上，而且要关心自己也关心别人，这样。那祝各位小朋友们接下来都能够欣赏他们精彩的这个表演，祝我们台湾国小的小朋友在学校天天都快乐健康，学习进步，谢谢大家。好，我们小朋友们说谢谢副议长。好，非常好，非常好。刚刚讲了今天的剧团叫做大脚丫，我们时间也很紧凑，赶快呢，我们请大脚丫剧团准备。